选择柳工空压机的优势。一节油突出，针对光伏应用特点开发，比常规设计节约，燃油18%到30%，每天节约燃油上千元。2机型小巧方便，挖改钻的绝佳搭配，3.2米机身材，施工轻巧，运输方便，3可选3工况，可按工地情况精准设置参数，把手头做到极致。4高档配置，康明斯发动机永无冷却气，美国品牌燃油器，风扇、积分、空滤等一线品牌核心零部件却不低，气运行稳定，寿命长，主智能智控，柳工独有的智能控制及智能控制系统，智控运行，远程参数优化，触控等功能，6大容量油箱，700升大容量双油箱设计，却不顶天，施工只需要1次燃油，节约宝贵时间。7多用途，光伏、汽油加装机、光伏、矿山北景电动时装机，0到70的神机，适用